Уучлаарай жоохон ачаан болчлоо. Миний тоглоомод заримдаа ингэхүү өдөөд идэм аа.楠楠，我再把火烧，衣服晚点这下有的吃，我们就心满意。楠楠，这下不会吹得咯叽咯叽响了。马上过年了，新年穿新衣，平平安安，大吉大利。手机屏幕碎了，岁岁平安。明天打算去海边度假，我要挑选一个保镖，全程保护我的安全。浪费粮食的我不要。Attention passengers, we've now reached our destination. We hope you enjoyed the flight and have a nice day. 我要挑选外语好的，出国方便交流。身高低于180的我不要。我不想要太胖的，我怕他体力跟不上。宝贝，新买的扫地机器人可以。新的地毯，糟糕，里面的衣服忘洗，过期了就不用了。拖了一下，地板整洁多了。这个天花板好，墙壁太脏了，可不能给他看见了，得赶紧叠好被子才行。好辣呀，快帮我解辣！谁来救救我啊！我快要被淹没啦！终于能喘上一口气了。谢谢你能来救我。这芒果就非得这会吃吗？你用手机直接摇人是不是更方便点呢？我也想玩一下暗夜店。宝贝，我想做点中式汉堡，你觉得这就够我吃了吗？宝贝，我想做点中式汉堡，这点东西够谁吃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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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点东西够谁？这点东西够谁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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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哈哈哈！这点东西够谁吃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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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觉得这就够我吃了吗？
卧室好脏啊，我受不了。还是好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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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婆，让我进去吗？好你个小馋狗！上岸第一件，先斩意中人。还好我把所有的重要日子都记住了。我可真聪明。还不给老娘赶快回来！没事就要多听老婆的话。宝贝，我来了。不行，不准耍赖。掌纹识别成功。这个巴掌没白挨。会一门技能有多么重要？你能说真话吗？我当然喜欢离你近一点啊。Bye guys, like болон subscribe дарвал би их урамшиж чанартай бичлэг хийх бөгөөд тэгээд миний тавьсныг цэнийг төслөө bye.